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好消息。好，那今天好消息就是什么呢？就是在9月17号下午将在台北市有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说明会，要带你一起来体验如何将虚拟现实还有元宇宙的技术应用在教会的工作中。那这种技术呢，其实有一个非常显著的一个，就是可以帮助我们更清楚的去学习和了解圣经的知识。我们可以用这个真的是一个新的方法来去看圣经在讲什么东西。我最讨厌读那个 Book of Numbers， 民数记，你都不知道为什么的时候，你在里面可以看到，你可以看到说，哦，到底是有多少的这些献祭品在这个地方一直排着，然后都要怎么样去献祭这些东西。还有像说什么约书亚那个时候要在开始分地的那一种，你看圣经，你真的就觉得说你在看一个没有图示的一张地图。对，或者是你很难明白，就哪怕他给你写出来，你很难明白说他到底真的在讲什么，或者看起来是什么样的。在这次的说明会里面呢，大家就可以亲自去体验啊，就可以亲自用这样的一个技术。这次会跟大家展示保罗的宣教旅程，你自己去看保罗的宣教旅程，从里面看是如何的清楚，然后怎么怎么一步一步走。里面有穿越海陆空 3D 的自由行，而且是给你非常棒的一个实境的体验感啊！我相信这样走了一次之后，你就会非常清楚。你再去读圣经，你把它跟圣经再看，哦，你就明白原来这个地方为什么是这么讲。先读，读完了再去体验，然后再出来读，你这样反复的结合，你就会对这个比较更加的明白哈。以及呢，身临其境的走进摩西的会幕，就深入的探索出埃及记描写的非常生动的场景。我觉得这个是对教会的建造也好，或者对我们每个人去了解圣经里面讲的东西都是非常非常重要，而且是非常方便的一种教学的方式。啊，那这个神奇传播的创始人呢，如果要是大家了解的话，大家就知道是周易方牧师哈。那我们跟周易方牧师的关系也是非常的亲密，在我们这个 AI News 最困难最困难的时候，周易方牧师伸出援手，真的是帮了我们一个巨大的忙。而且他是一个非常关键的人物，在当时告诉我们说不要放弃，而且给我们他的事工，你知道大家做事工都很紧张，但他愿意挤出钱来，他给我们开了一张支票，那时候是我们大概收到的第一张支票，然后他告诉我们说千万不要放弃，一定要继续把这个施工做下去，因为你们的施工非常非常的重要。对我们来说，就是周易方牧师不仅是一开始来资助我们，就是在我们一无所有的时候，我上次那边讲说我们多穷的时候，而且他还是一直在带领我们在去做这样的事情。反正周易方牧师就是一个我们非常重要的这个 mentor。 周易方牧师呢，真的在我们的人生当中，在我们的这个事工当中都扮演了非常非常重要的角色哈。所以呼吁在台湾的朋友们，那当然这次我们很遗憾就没有办法去哈，但是呼吁在台湾如果是我们的观众朋友们，或者是你是在教会里面的长职也好，或者是你是牧师也好，都欢迎大家这一次可以到场去看。因为如果有了这样一个方式，真的是对教会的牧养方面也好，或者是各种方面来讲，都是一个巨大的提升。而且呢，到场的朋友呢，都会得到神奇传播为大家准备的精美的茶点还有小礼物。那在这里再跟大家报告一下时间，那时间呢就是9月17号的下午3点钟到5点钟，地点在台北市的林森北路380号6楼608普世丰盛生命协会办公室。哎，如果大家要是有时间呢，或者大家对这个真的非常感兴趣，欢迎来赶快抓紧时间报名啊，因为名额真的有限。如果大家要报名的话，哎，来看我们屏幕上面的我们的 email， 可以发邮件给我们说，哎，我们想要去，我们有几个人。总之，请大家来支持这样子的一个施工，真的用透过你自己的眼睛，在一个 VR 的一个世界里面，然后来去看你最不想看的那几张经节。我知道读圣经很困难，但是当你看了那个之后，你再去读圣经会非常非常的不一样，因为你在头脑子里面有一个画面在那个地方。所以说请大家来去支持这样的一个活动，然后呢请大家跟我们联络，如果你想的话，真的是名额有限，所以请大家赶快来报名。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我是弗丽莎，我是伊森。哎，今天呢要来跟大家提起一位老朋友，曾经困扰我们全球好几年哈，就在前几年的时间。
这位老朋友呢，他携带着新型的变种病毒再度来袭，他就是谁呢？就是新冠。啊，那其实呢，这个有了新的变种病毒，我们大家会觉得一点也不奇怪，因为那个时候，就我感觉好像所有的字母都要快被它用完了。当时这个更新迭代比 iPhone 那个手机出的还快。那现在呢，又出来一种说法哈，就是说这个新型的这个新冠病毒再来，然后美国还是会实施全方面的封锁。那下面呢，就给大家来看一下视频，看这个视频里面是怎么说的。Ladies and gentlemen, I got a call yesterday. An individual was in town, and they wanted to meet with me that I know well, and they are a high-level manager in the TSA. And I went and met with them, and had a cup of coffee with them.And they said, you got to warn people. Tuesday, we got called in, the managers, and told that by the middle of September, that the new policy is being written, that this is done. They were told this is happening. This is not hypothetical. You will all have to wear masks again, and so will airport employees.Then by the middle of October, they are going to say that everyone flying has to wear a mask. And in the meetings, people began to ask them, well, I mean, why is this happening? They said, well, because of the new variant in Canada and because of the WHO, they may, you know, declare this. But regardless, we've been told this is going to happen.And then they were told, we expect by December a return to the full COVID protocol of 2020-2021. And I was given many more details. I wrote down notes on it.The left-wing lunatics are trying very hard to bring back COVID lockdowns and mandates with all of their sudden fear-mongering about the new variants that are coming. Gee whiz, you know what else is coming? An election. They want to restart the COVID hysteria so they can justify more lockdowns, more censorship, more illegal drop boxes, more mail-in ballots, and trillions of dollars in payoffs to their political allies heading into the 2024 election. Does that sound familiar? These are bad people. These are sick people we're dealing with. But to every COVID tyrant who wants to take away our freedom, hear these words, we will not comply. So don't even think about it. We will not shut down our schools. We will not accept your lockdowns. We will not abide by your mask mandates.And we will not tolerate your vaccine mandates. They rigged the 2020 election, and now they're trying to do the same thing all over again by rigging the most important election in the history of our country, the 2024 election, even if it means trying to bring back COVID. But they will fail because we will not let it happen. When I'm back in the White House, I will use every available authority to cut federal funding to any school, college, airline, or public transportation system that imposes a mask mandate or a vaccine mandate. Thank you very much. 其实这个 Alex Jones 这个影片出来的时候，大家在说他是阴谋论，然后呢就在骂他，就说怎么可能？你怎么会有这样的事情发？你不要再散播阴谋论了，好不好？连保守派都在骂他，就觉得说。因为他这个人的之前被告啊，然后各方面的，然后说什么、啊、他就是很不值得信任各方面的。那但是他说的东西原本都说是阴谋论的，最后几乎都变成真的了。哎呦，是啊，对，哎呦，所以就是从他这个历史记录来看的话，对，是非常好的。那他刚才在视频里面讲什么呢？他讲的就是说，在今年九月份开始，就是他有一些朋友哈、啊，有线人，然后接到上面的指示是说。从今年九月中旬开始，那么机场的工作人员将被强制的要求戴口罩。十月中旬，坐飞机的乘客将被要求强制性的戴口罩。那如果你要是问，他们就会告诉你说，这个理由就是新的新冠
啊，变种病毒已经开始传播了，现在都在加拿大了哈，这离我们很近，等等等等。那接下来呢，他说到了12月份的时候，就会再一次的实行新冠肺炎全面封锁，就像2020年还有2021年的那个时候一样。而且他呢，在这个视频里面提到说，哎，这以上的文件呢，都已经写好了，就等着到了时候直接发布呢。就是这一切是非常非常奇怪的，嗯，因为现在人对于新冠肺炎并没有任何的感觉，而且大家好像不太会被唬住了。那个时候出来，很多很多人都是非常紧张的。对，因为那时候很害怕，不知道那个东西是什么。对，但是现在的话有案例啊，那就是这么几个这个样子。嗯，然后呢，他们就把这个病毒说得很严重，致死率比之前的还要高，这种病毒比之前的还要可怕。你打多少疫苗都没有用，这个病毒一来的时候就啪，你就死了。所以说这个东西太可怕了，就再度开始吓人了，嗯。然后呢，站在没有任何的这个死亡案例的情况下，他们应对措施都已经写好了，嗯，一切都已经要往他们的那个方向去弄了。这个东西是不是真的，我们其实还不知道，因为现在也还没到9月中，对，还没有到10月，还没有到12月，现在这些东西都还没发生，对，但是已经慢慢有迹象在这个地方啊。对，我们当然了，可以这个从现在发生的一些线索嘛，去看说这个事情到底有没有可能发生。其实现在你如果要是看有一些新闻，你就会觉得非常奇怪，就觉得真的有必要吗？啊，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有一个让人觉得特别奇怪的事情是什么呢？就是在乔治亚亚特兰大有一所大学，那这个大学呢叫做 Morris Brown。 这个大学干嘛呢？他开始要求学生还有学校的教职人员在未来的14天都要遵守学校的强制口罩令。好好的啥事儿都没有，学校突然就颁了一个强制口罩令，就告诉大家说，你们啊，这个学校里的人，学生老师，未来的14天你们开始给我戴口罩。尽管在这个大学里面没有任何一个人生病啊，你如果要说哎，哪届哪届的哪个专业的谁谁谁他得病了啊，那所以从今天开始，你好歹也算是个理由吧。问题是到现在为止，这个大学里面没有任何一个人感染什么新型的新冠病毒，都是很健康的人。但是呢，学校还是突然出了这样一个禁令哈，还是要求所有人都必须要遵守这样的一个口罩的强制令，并且学校还取消了在未来这14天2个礼拜在校园内的所有的大型活动。 15 days to slow the spread. 结果一 slow 就是2年3年。对，我们大家看到这个大学的反应，或者是突然发出这样一个声明，你就会觉得这事儿怎么那么诡异哈。那当然了，除了这个大学之外呢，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总部位于加州的狮门娱乐公司。那这家公司呢，是收入占北美地区7名的电影公司啊。那他呢也开始要求在总部工作，就是他们公司在加州的 Santa Monica啊，那他们要求在总部工作的员工必须要强制口罩令啊。那强制口罩令呢是自公司发布时起就立即生效，并且呢什么时候取消呢？等待公司的另行通知啊。也就是说他没有一个期限，他没跟你说你是14天40天还是400天，没有，就是什么时候公司告诉你说你可以摘下来了你就等着吧啊，那意思就是你等着，你先带着吧啊。那不仅如此呢，这公司啊不光说让你戴口罩，他对口罩的类型还有要求。那你普通的口罩已经不行了，他们要求呢说员工在室内的时候必须要佩戴医用级口罩，就是 KN95 或者是 N95 啊，大家都知道那种圆形的，然后上面带铁丝珠罩起来的哈。那么呢，公司还要求说员工每天来办公室之前都必须自己要用试纸盒测试，看看你是一条杠还是两条杠，并且呢，公司还将对这些有症状的，或者是你在过去的10天有过出国旅行这样的员工开始密切的追踪，因为你曾经出去过呀，对吧？你曾经出去过，你有可能在外面沾染了病毒回来啊，或者你说你这两天有点头疼脑热，有点不舒服，哎，要对这些人有一个密切的观察，密切的追踪啊。如果发现说这事儿，哎呀，你阳了，赶快的，他就要通知所有跟伊森有接触过的人，什么财务部的小李啊，是吧，运输部的小王啊，都得让大家知道伊森阳了啊。所以呢，我们就看到这件事情发生，我就觉得说
你这看来说什么再来一次新冠封锁，其实也不是说完全不可能的事情，或者也不是说捕风捉影。像这种现在还没有发生的事情，我觉得发生的概率蛮大的。那有一点我觉得会发生的原因也是政府想测试了，我觉得是想要看说人民哎服从的这个到底怎么样了，因为之前已经来过一次了嘛。那来过一次事实证明服从率是蛮好的。服从率是真的蛮好的。那在这么长时间的洗脑之下呢，这个看一下就说我们这次再来一下封锁，然后用同样的套路就说服从率怎么样，然后大家是不是都 OK。 那用一些传统的老套路，是不是那个传媒啊张群栋呀，看大家是不是 OK。 我觉得它是有一个这样的意思在里面。其实很多人会觉得就是新冠肺炎当时是好的，对，就当时就说哎呀去哪里，你看到那时候 DoorDash 啊，大家都在家里吃饭多好，家庭时间也比较多，你出去哪里的话外面的车子也比较少，然后呢不会每次那个学校一开学的时候就开始整个 freeway 大爆满，然后呢每次上 freeway 的时候都顺畅，然后呢你都可以在家工作，你都不用在那个在上班的地方在那边坐着，在那个地方坐一整天啊，那时候多好。其实有很多人是有这个样子的想法的，这样子的观点的。或许还有很多人在等着新冠的救济金。对对对对，上一次那个啥也没干的人，然后你就突然发现有很多人账户里多很多钱，甚至比他原来上班的时候的收入还高，然后拿到了很多 EDD 的补助啊，然后拿很多食品券啊等等等等各种方面的补助。但是我相信如果要是真的是自己开公司的，比如像开饭店的这些，就是自己个体经营的这种独立户，我相信没有人想要再经过一次新冠肺炎，赔得很惨，可以说倾家荡产。对，而且倒了好多中小企业，全部都倒了，全部变成大公司的那个地方。你看各位这几年，就这三年，你家附近盖了多少仓库？到处都在盖仓库，不知道为什么，因为很多东西都被大公司买下来了。他们有更多的这个财力要去做这样的事情。对，那不仅是这样呢，我们就会发现哈，其实新冠肺炎呢它有时间表。啥叫有时间表呢？对不对？就你礼拜一数学课，礼拜二语文课，礼拜三英语课，它这个新冠肺炎的时间表是啥呢？它新冠肺炎的时间表就是美国总统大选，对不对？我们现在看到就是说为啥这个新冠肺炎它总是在总统大选的前一年爆发呢？你看，这非常的奇怪哦，就是你每一次都是这个样子。其实每一次什么大病也都是这样，什么 SARS 啊，那个时候也是，然后那个 H1N1 的那个什么病毒，那时候也是，然后非典型肺炎，对对对，然后还有那个时候有一个叫什么 Ebola， 那个时候也是，永远都是总统选举前的前一年开始，哇，平常都没事。这个病毒每一个病毒都跟那个美国的投票人一样，平常什么都不在乎，一到选举的时候全部跑出来了。而且他们很准时啊，或许你的地铁会迟到啊，或许你等的公交会迟到，但是病毒永远都不会迟到啊。那我们就看到说其实有一些我们可以预见的事情了，就比如像上一次总统大选之后，那大家可以看到他们通过新冠肺炎这一个事情他们做了多少事啊。那我们就不难预测说如果这一次再来这一出的话可能会产生的影响是什么。好，那第一个影响呢就是我知道共和党的这个大家或者保守派基督徒大家都跃跃欲试，说我们这个终于搞清楚左派的套路了，选票收割嘛，对不对？你机器我弄不过你，选票收割我总会啊。上一次很多人对吧，那个就跑到老人院里，那个是不是打着什么关怀的名义，我帮帮你，就是给人选票都收走了，然后就一大堆的投到某个箱里，或者一大堆怎么怎么样，都是一个人两个人去跑到一个地方就收了那些选票。大家说这回我们也雄雄勃勃，我们也学会了，我们只要比民主党人早下手，对不对？他们盯的那些老人院那些养老院，我们比他们先去不就完了吗？我们也去做选票收割。可是其实你要注意哈，就是如果这次他们真的来搞这样的一个病毒再来的话，他们有可能会有要求，就是说如果你是没有打疫苗的人你就没有办法进去。你可能要去的话他要查你那个疫苗卡，上一次的时候也是嘛，其实要查你疫苗卡，就是你没有疫苗的话你怎么能进到老人院呢？那老人院里面那些老人多脆弱呀，你看你就是个病毒携带体，对不对？你去了你给我们老人都传染完了可怎么办？所以呢如果要是他们会用各种各样的政策了，就不让你去这些地方收割。那你知道那个左派的人那都是疫苗追疫苗追得很勤呐，比那个
打好打满，比追那个 iPhone 新手机还要那个更兴奋哈。所以其实那样的话，就是到时候能做选票收割的，其实还是左派的人。对啊，那选票收割这个东西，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在研究，然后每一个人都在想说我们要怎么样去做。对，但其实左派已经做了一次了。那如果说我们可以照着他的这个模板去做同样的事情的话，然后呢，找到基督徒的老人院好了。绝大多数的老人院都是基督徒的，嗯，那我们就可以这样子去做这个样子的行为。但是如果说他就是规定说你一定要打疫苗，你一定要有什么东西，你一定要有这个什么什么证明之类的，他们可以用各式各样的方式来阻止你去做选票收割的一个动作。是，就除非你是自主性的，然后你真的是你的阿嬷、你的阿公，然后你去帮你家的老人去投票的话，如果你家的老人在老人院的话，很容易他们的选票就是只能被左派的人收走的，所以这是非常非常可怕的一件事情，而且是很有可能他们会做的小动作。嗯，对。那还有一个呢，就是这样会促使更多人使用邮寄选票，对吧？邮寄选票在加州它就是一个永远存在的一个东西，但是在其他的州不一定。但是你说像这种什么他们到时候媒体就说了这病毒肆虐了，对吧？又给你放出一些视频，哪哪哪死了多少多少人，哎什么只要在一个聚会上这个人好像有携带病毒，我不知道，我跟他吃顿饭，嘎，我第二天就死了，等等等等，就弄出很多这样的故事来啊。那这样的话呢，就会让更多人觉得说特别害怕。其实还是用这种方式就是去吓唬人了，恐吓，让你感觉到说哎呦不行了，我出门就会死啊，那空气里飘的都是病毒，空气不干净了。所以有更多的人会选择使用邮寄选票，而且这样的话也会有更多的压力去，哪怕是那些红州那些保守派州，给他们施压说你们就是罔顾人命啊，你们就是不顾大家安危，你们必须全部都要使用邮寄选票。对啊，这样的事情我们前就已经发生过一次，发生过两次，到现在2020啊2022的时候也发生了过一次这个样的事情。那邮寄选票这个东西很明显就是对于民主党有利的。只是他再明显不过的一件事情了。民主党每一个人都待在家里，每一个人在家里就是吃披萨、打电动各方面的东西，他们就是不出门的情况下，那邮寄选票就是可以让他真的是没有必要的投票。因为投票原本的机制是在讲说，我对这件事情有抱负，那或者是这个政治人物讲的东西我是在乎的，所以我才会去投票箱那个地方投票。我要付出同样的这个东西，所以说我可以把我的票投给我希望的候选人。一般来讲，年轻人他是不太在乎政治的。年轻人或者是老人，他们不在乎政治的话呢，那他基本上就不会去投票。对，那邮寄选票会什么？邮寄选票就是跟别人讲说，哎，你就投啦，你又不用去，对不对？啊，你给我，然后我帮你丢就好了。或者是你随便投，这次你就丢进去就好了。你听过很多类似的故事，就说哦，那我不知道投谁啊，你就投那个民主党就好了。民主党在乎民主，共和党是共和是什么东西？不知道。对，或者共和党，你看那个他们1月6号那些人都是共和党的。Yeah. 你看川普怎么样，厌女症，对吧？他也是共和党的，怎么样？就是他们有太多的话可以说。哎呀，我告诉你，我帮你填，我都已经填好了，这些人我都研究过，我帮你。对呀，而且你对于不了解政治的人，然后不了解这个社会运作模式的人，你就跟他讲福利就好。民主党的话，他会让更多的非法移民进来啊，然后他会给你更多的福利啊。你想不想要社会福利？你想不想全民健保？啊，他会把穷苦的外国人在这个地方帮助。你想想，这边老莫多多啊，你只要跟老莫讲说，你要是投了共和党，他们就不会让你舅舅来啊。OK， 你们家人是不是都想来？说对啊，我那个七大姑八大姨都等着要从那边来呢。你赶快投民主党啊！你投民主党，他们进来就大赦。他们来了之后，然后可能会给你分配房屋，给你吃，给你什么的，然后一下就大赦，就给你们都给绿卡。对、yeah. 啊，就会用这种福利的方式，对吧？那包括很多华人也特别吃福利这一套，来了就民主党很慷慨的，他喜欢给你那个粮食券，他喜欢给你什么什么什么的啊，你可以申请这个白卡，可以申请什么奥巴马福利，你可以申请各种这各种那。你觉得不要选共和党，共和党很抠的，他们不给你这些东西的，就民主党给。Yeah, yeah. 所以说就是邮寄选票的问题非常多，最大的问题就是对政治还有议题完全不了解的人会去投票，这是最糟糕最糟糕的一件事情。而且他们容易做假票啊，那个对，太简单了，是吧？你就像之前那个2020大选的时候你报过的什么一个地址住着好几百号人，对对对啊，什么死人都在那里，所以你这样邮寄选票不太有可能会去
花什么时间精力去查，没有办法。还有猫有邮寄选票，哎，猫也有。对对对，那个什么那个，我不是也有报过，有一只猫，然后还有邮寄选票。那还有一个呢，就是可以像上次选举一样哈，州可以因为新冠疫情这件事儿紧急的制定选举规则，而且无视法律。对啊，就跟上次宾州发生的事情一样，跟乔治亚州发生的事情一样，跟这个要。反正就是他们可以用各式各样的紧急状态说，哎呀，这个我们现在先不要讨论说这个选举公不公平这种，最主要是把这个东西选完，这样子就好了。OK， 我们在乎的是大家的安全，大家的这个安全的把票全部放在我们手上，这样子就好了。嗯，宾州上一次就违背了他的宾州的宪法，然后无视，什么事都没有，就这样继续了。然后你连告都不能告，告的话人家就说了你阴谋论，你共和党人，你支持川普的一月六号。对，而且这些人他们没有任何的 consequence，就是你可以公然的违反宪法嘛，对不对？违反完了之后，反正只要我在州里面，我这党占大多数，大家投票嘛，对不对？你像加州这样的，你民主党就绝大多数的优势，你提什么法案，对吧？像他们，我人多就够了，你一投马上就过，谁去追究你是不是违反宪法了？ Yeah.啊，这实在是一个没有办法的事情，所以我们可以想到一万种会发生的情况，甚至很多我们没有办法预计的。那我相信他们这次一定会有更新吧，一定不会说完全 copy 上一次，他们这次一定有一些新的东西出来的。那我们现在不知道他们是什么，但是你会想说，至于吗？就是真的需要吗？就为什么他们还要大费周章的再去搞一段事情？因为刚才我们列举的这些可能性，其实都已经把选举垄断了。对，你只要这些东西真的按照他们这些来，你就是基本上你就这个游戏你也不用玩了。对、yeah. 啊，那这是我自己的想法。OK，这是我自己的我自己在脑子里面预估的这个东西。民主党其实知道他们这次选举一定会输，因为拜登做的实在是太糟糕了，通货膨胀这么严重，然后呢油价贵成这个样子，这么多的人没有工作，各式各样这个东西，所以他们知道他们一定会输。你想想看。拜登在那个叫什么那个演讲上面讲说，我到底做出了什么事情？我随便一想什么阿富汗撤军，这乱七八糟我都可以。然后你在那个地方摔倒，然后这个英国的这个国王，人家国家在阅兵的时候，你走在人家国王的前面，各式各样的，就是你怎么会有这个样子的一个总统，丢人现眼的总统来代表我们美国？很明显就是民主党的人不喜欢他，共和党的人绝对不喜欢他，所以说他这是一定会输。那。他们想要阻止选举的产生，他们不想要选举发生。第一个方法就是使用战争。各位可以想想看，为什么他们一直在，真的是在戳俄罗斯的点，真的是没事在那边做哦，这边乌克兰在那个地方好好的，为什么他没事要去加入欧盟？为什么要去加入北约？很奇怪。然后为什么会有各式各样的国家突然开始要对俄罗斯怎样怎样？因为只要真正发生战争的话，他们就会有更多的理由来去推迟选举。例如像说乌克兰这个国家，他们就停止了2024的选举，尽管说他们在为民主而战的情况下停止选举。Does it make sense? It doesn't make sense. 那呢，但是乌克兰的战争并没有像预期的这样子扩大到世界的范围，哪怕民主党给了乌克兰这么多的钱也没有闹起来。于是通过战争去影响2024的选举变成了一个不太可能的事情。我在这边必须讲一件事情，就是普丁真的是很沉得住气。你各位可以想想看，现在在乌克兰跟俄罗斯的战争的情况发生了什么样的事情，他们不断的寄这个叫什么武器到乌克兰，坦克车过去了，然后这个美军到当地去教乌克兰去怎么样去做。现在 F-16 战斗机可以放核武的战斗机都放在乌克兰了，然后莫斯科现在一直被这个 drone attack 就是无人机这样子攻击，每天晚上都有爆炸发生，然后他现在还没有扩大战争，俄罗斯到现在还没有宣战，俄罗斯到现在都还是special military operation 特殊的这个军事行动而已，没有人开战，然后他们就说这四个地方本来就是俄罗斯的领土。所以说普丁在这段时间内是多沉得住气然后再去做这样的事情，目的就是没有要让战争扩大。如果战争一扩大的话，民主党马上就可以说现在战争我们不要讨论什么选举，
我们真的不要再讲 Donald Trump 了 OK， 我们不能让这个国家分裂，我现在我们要合一的，合一的什么？打败普丁。打败普丁的话，那我们先要做的是什么？就是川普你闭嘴吧，不要选举，不要再闹了好吗？你还在闹，还在闹，我把你抓起来。反正就是各式各样的东西，我觉得他们就是就是想要打仗，但是没成功。对，因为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很多人是觉得说美国一直给乌克兰钱的原因是因为中间有人要洗钱，那当然这个是没有错，但是其实你看到一个更大的格局的问题的话，其实就是大概是战争方面的原因了。你要不然你一直给人家丢武器，你给那么多的钱干什么？你看到这一次自贸易岛着大火才给了多少钱呀？700块。对，每个人才700块。你想想在那个岛上死了多少人，你如果要重建这个岛的话要花多少钱，你把钱都给到乌克兰了，为什么？他不是单纯只有洗钱的问题啊，因为他要战争扩大嘛，这个东西细水长流的嘛，你战争一扩大，你现在所有这些在上掌权者你都可以老老实实的，你还可以再多做一阵子，对不对？你就想干什么干什么。所以呀，但是真的就是没有按照他们预期的想法了，所以那他们可能在花了这么多钱之后就说，哎，那要不然我们就还把那个新冠肺炎给请出来吧，说要哎实验室要不要做快一点那个。那我认为另外一个呢，就是他们在用各式各样的方式来刺激、来激怒保守派、来激怒我们，包括逮捕川普、起诉他的律师。然后还有更多这些 LGBTQ 这些洗脑的议程，刻意的把1月6号的人关到现在都还不释放，而且没有任何的审判，没有任何的证人，没有开庭的情况下，他还一直关在这个联邦的法这个监狱里面，这是不合宪法的，这是不合法的这个东西，但他们还是照样去做。他们希望什么？他们就是希望有神志不清的人起来造反，起来去闹，这样他们就有更多的理由用更不符合法律的方式来停止选举。但是对我来讲，我看到的是这个样子。因为你看像这个1月6号发生的事情一样，一发生这个所谓的暴动，马上 Josh Hawley 就撤掉这个控诉，然后呢这个接下来那个 Mike Pence 就把选票认可了，我们就没有办法再继续通过法律程序来调查这个选票到底是不是符合民意的。他们想要利用我们如果说脑子不清楚的人去被激怒，然后去做这些很愚蠢的事情的话，他们就有理由去停止我们的选举。对。那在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来思考一点，就是说我们可以做什么，或者我们应该做什么。那就像你刚才讲的，就是第一点就是不要被激怒，不管在什么情况之下要有理性的去做所有的事情，而且要考虑到之后的后果。我们大家都是成年人嘛，对吧？看我们节目甚至很多大家年纪都稍微比较长一点，那大家应该在人生中有很多经历，包括我们现在看到一月六号那些人不是坏人，他们也都是一颗很好的心肠，但是他们被利用。所以我们真的是要学的聪明一点，你会看到左派的人他们用什么样的方式去故意的激怒你，或者甚至他们把 FBI 的人放在里面，故意的说快进去快进去，门也打开，然后这些人就让你们进去。所以未来还是会有相同的事情发生，然后只要这样的事情一发生，还是会有一堆无辜的政治犯被关到监狱里面，对吧？而且他们这个1月6号的事儿吵了几年了，一直吵到现在，导致很多中间选民呢，他们会觉得说，哎呀，这川普支持者这太可怕了，这太吓人了，太坏了哈。所以这些媒体会一直拿这种事来做文章。所以我们应该做什么？就是不要轻易的被激怒，要非常理性的去做事儿。如果那天1月6号他们没有被人忽悠进去的话，那么 Josh Hawley 还有 Ted Cruz 他们当时收集了那么多的资料，如果那天他们可以继续下去，我相信结果会有不一样。会不会不一样我们不知道，但是至少我们可以知道。不是，但最起码他把那玩意儿给念完了，对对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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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然后大家在看直播的很多人心里也有一杆秤，就说那这些证据在这里，反正就是不会跟现在的结果一模一样了。所以不要被轻易的激怒，要有理性的去做所有的事情。我们要知道，就是我们只要再撑一年半， OK， 各位你已经撑了，快把 Joe Biden 的任期撑完了，很痛苦很可怜，油价很高，然后呢很多人没有工作，很多那个，我们只差一年半我们就可以有一个比较合理的选举了。
这中间可能有很多糟糕的事情发生，可能你的牧师会被抓，可能他又会把你的教会关起来，可能他会给你没事开个什么罚单，可能他会对你怎样，可能他会把你的公司无缘无故的关起来，各方面的，可能他会封锁你的银行账号，就像那个 Justin Trudeau 那个时候这个卡车司机的这个东西一样，他封锁你的银行账号，有各式各样的可能。我们不要沉不住气，我们只差一年半，我们就可以有一个合理的比较可能合理的一个选举，这已经是个非常低的一个选举标准了。但是只要再撑到这么一下子就可以了，不要让他们有任何的理由。对，那还有一点呢，就是想要有合理的选举，或者换一种方式来说，你要是想要在这个选举里面无愧于自己的良心，无愧于上帝，无愧于你的孩子，无愧于你的邻舍，如果你想要这样的话，你就必须要付出。这一点非常非常重要，因为我们在做自媒体从2020年一直到现在，我们看到太多太多只会这个张嘴但是没有任何实际行动的这样的人，我可以说占绝大多数。但是我希望在这次选举里面你不要再做这样的人，你一定要起来，你一定要走出你的安乐窝所以你可以做的有很多很多的事情你都可以做，对不对？你要不要打这场仗嘛？你要不要那个不要做那种只会抱怨的人，对吧？怨天怨地，为什么这样，为什么那样呀？好坏啊，好坏。但是你的生活越来越糟糕如果你想为你自己的生活，为你的家庭，为你的孩子，你要给他们争取一些不一样的话 ，at least 你可以做到问心无愧。at least 你可以说我付出了，我哪怕没有百分之百付出，好了，我付出了60%，我付出了80%，你最起码有付出，你最起码给孩子有一个交代，你最起码给你的后代有一个交代。好，所以我在这里真的是呼吁大家你要加入到竞选团队里面去做义工，或许这个没有钱，但是他可以有相当大的程度避免你未来交更多的邮费，避免你的孩子未来被人更多洗脑等等，好，数不尽的好处而且你要知道，很多基督徒的这样的候选人，他们是真的没有钱给。你如果要是想做有钱的义工，你去民主党，民主党那边的福利真的好得不得了。但是如果说你要是真是在这边做优秀的基督徒的候选人的义工，不要想钱的事情一定没钱的。而且不仅没钱，你还必须要有一个委身的一个，你就不能说我今天三天打鱼两天晒网，你今天那个发完传单晚上请吃披萨我就来，你今天发完传单直接回家那我不来了，一定要有一个委身所以我在这里鼓励你一定要加入到竞选团队里面去做义工，要去拜票，当然团队到时候会有很多很多的活动帮忙去帮忙，而且你要去做选票收割我们刚才讲到选票收割或许会有很多很多困难，但是我相信如果真的花时间在这上面一定可以找到突破口，去做选票收割，找到你城市里面有哪几个点是可以去做的，然后等等等等去找你身边的朋友一起去做，还有你要去维护投票的秩序，到时候你投票的时候在投票站也需要义工在那里所以这一些事情刚才只讲几点，但是有很多而且是更多你可以去做的事情。那这些事情有一个前提，就是对你有一个要求，这个要求就是你要离开你的沙发，你要离开你的床，你要离开 YouTube， 你要去到你的当地，你的身边找到这样的组织，而不是在这里只看 AI News 还有其他的政论节目，听大家骂一骂左派，骂一骂民主党，你听了爽就好，你的耳朵爽了，你的身体不会爽，你的后代不会爽，你还会过越来越糟糕的日子，如果民主党继续当政的话。各位可以想想看，就是多少的人跟你讲说你什么都不用担心，你只要听我们就好，然后转发我们的节目，让更多人看到我们节目就好。 AI News 在这边不是在叫你去做这样的事情， AI News 是在叫你把我们的节目关掉，然后走出去，然后真的去服务你的社区，真的去传福音，真的去认识你身边的人，真的是把现在发生的事实告诉你身边的人，翻转他们的价值观，让他们知道他们正在被攻击，让他们知道他们是刚强，这是我们的要希望大家，希望每一个我们的观众都可以做到的。好，那还有一个呢，就是你一定要鼓舞你身边的人去投票那很多现在来到美国的华人越来越多，那我知道，我不知道有没有收看我们节目的朋友，你是走线来的哈。那如果要是这样的话，那就是你没有投票权嘛，对不对？但是你没有投票权，你也可以去
在选举中做这些义工，你可以去帮忙啊，或者是你可以鼓舞你身边的人去投票。如果你知道你的教会里面有谁谁有投票权，但他从来都不投票，哎，这样人很多哎。或者你让他去投票，他说我英文不懂，我不知道美国在发生什么事情。或者他来美国已经几十年了，他还生活在中国的圈子里，他还在用微信，他身边都是华人等等，没有人跟他讲这些事情，他不了解，他不知道。所以你一定要去鼓舞你身边的人去投票，而且告诉他们说，你别的事儿不知道，现在打砸抢到处发生，你总知道吧？如果你不知道美国那个民主党、共和党这些事你都不知道的话，你总看到治安在变差吧？你总看到油价在飙高吧？这些事情都是可以知道，所以一定要告诉他们，让他们明白，让他们了解，而且鼓舞他们一定要去投票。现在投票率非常非常低，民主党做票好做呀，你一共就小猫两三只投票，你算来算去那个选票加州选票如果都不超过1000万，他只要做两三百万张假票或者是什么的，或者是更少，他一下他就冲上去了，他就赢了。所以其实投票率低反而对民主党来说实在是太好的一件事了，他们简单啊，作弊都简单了。上一次的选举呢，在我们这边只有23%的人参与了投票啊，100-23是多少？你看看还有多少%的人没有参与投票。所以这次你要去告诉他们，他们的选票很重要，每一个人的选票都很重要，因为现在投票率实在太低了。如果他们已经受够了现在发生的事情，那么他们就一定要用他们的选票说话。然后各位说真的，你不要再说什么啊，那都是美国区的人啊，那都是白人区，都是黑人区，都是这个叫什么墨西哥人区的那个选区啊，我们都没有怎样。Arcadia Mall 的 Macy's 就是昨天被抢了，我们在录影的前一天被抢了。上班就看到这么刺激的，对 ，OK， 哈仙丹海这个地方，那个大华那个这个超市前面，每两个礼拜就一个阿嬷被抢，而且那个哈仙丹海，还有这个 Roland High 各一个大华嘛，那个抢匪就是135抢这边，246抢这边的感觉，就是现在发生的事情已经在华人区了。已经在你身边的，不要觉得那是别人的事情，你的生活圈是你的事情，在这边发生的这个抢劫案各方面的都是在你的身边，你不要治安烂的地方也在你的身边，学区烂掉的地方，小孩被性洗脑就在你的学区，每一个学区都是这个样子。你只要听到我们没有爆出来说哎呀他被反抗，所以说他被加州这个政府罚钱了，你的学区就是服从了他们性教育的学区。对，所以说各位真的不要再觉得说这是别人的事情，这是我们每一个人的事情，是我们孩子的事情，是我们必须要在乎的。这边不是叫大家一定要参与在政治里面，但是至少要来保护你自己的社区。对，而且我们看到就像这些劫匪哈，这些在这个华人超市门口抢劫真是卑鄙的不得了，他们专找老年人下手啊。你说这些华人的老头老太太基本上就是讲英文的不多了啊，大家都是那个后来他从中国或者是台湾来的移民，或者是香港来的移民，都不太会讲英文。你说那个弱不禁风的老头老太太，人岁数大了，摔一跤都是不得了的事儿啊，那都是那个摔了一跤之后，那都很严重的，不像说年轻人你摔一跤啥事都没有。你看那个视频啊，就那些人呐、啊，多坏，年轻力壮的黑人大小伙子。拽着老太太在地上拖呀，就是那样的，有可能它就发生在我们身边的社区里面。我们不愿意看到任何一个，你不管是白人老太太也好，亚洲老太太也好，我们不愿意看到任何一个人发生这样的事情。而且大家以前在中国的人，你没有选票的机会嘛，你不知道啥叫民主选举嘛，那大家一直很向往嘛，中国人对这个很好奇嘛，来着了。马上2024，现在的选举活动都已经开始了，所以你如果要是真想参与到这样的一个过程中，呀，你不是好奇吗？去看看啊，去看看这个民主选举到底是怎么样的，去看看拜票到底是怎么样的，去看看竞选的过程到底是怎么样的，很有意思的啊！所以鼓励大家一起都起来嘛，这大半辈子没经历过的事儿，来美国可经历着了，你现在来这是赶上了哈，所以鼓励大家可以一起去帮忙啊。那还有一点呢，就是真的告诉大家说，
不要再害怕新冠肺炎了，而且不要再打疫苗了，疫苗没有用，不光没有用，只会带来副作用，很难过。我们2020的那个时候哈，我们有观众朋友这个打了疫苗，我到现在都还记得，然后结果他先生很健康的一个人就去世了，这很难想象的事。就是说你如果家里面有一个这么亲密的家庭成员突然就去世，你剩下太太一个人要怎么办，还带着孩子，不要再去打这个东西了，一点用也没有啊。之前啊，如果你打过那些疫苗，你这回你就会发现很失望，为什么？出一针你打一针，出一针你打一针，这回他告诉你说，哎，病毒又变种了，你打过的一点用都没有。我觉得这个疫苗就留给左派打吧哈。对对对对对，就是不要打了，这说什么也不要打了哈，不要随便往自己身体里打任何的针，也不要随便吃任何的药，这个就是你对你身体最起码基本上负责的一个概念。大家都想长长久久的活着，对不对？然后在地上健健康康的，不要去打这些东西了，真的不要啊。那病毒出来也不要害怕了，因为我们从这次可以有一些不一样的行动吧。我认为哈，就是教会到底关不关门这件事上来看，在2020年呢，其实我也可以理解了，很多人在那时候搞不清楚嘛。你说哪见过政府这阵势啊，对吧？你说死人又怎么样？所以很多教会选择关门，而且一直是关了大概有2年的时间，再开。然后中间也有一些教会，就是因为其实人数本来就不多，在关门的期间，那就是再见了，就再也不能开门了哈。所以在这一次，如果说政府就再来，就是跟那时候封锁一样，就2020、2021的时候。封锁一样，就说哎，所有的这种地方都不能开门啊，它是脱衣舞厅可以开啊，这就是上次的套路嘛，对吧？告诉你说教会不能够开门，那么教会要学到很多的教训，我们到底是要顺服神的话，还是我们要顺服政府啊？那谁到底才是我们的神，对吧？很多这个疫情过后了，听到很多的牧师都在抱怨，说哎呀，这个人流失的实在太多了，因为在这个过程中间大家都已经习惯线上聚会，甚至很多人他都不线上聚会了，你让上线他不上了，他在家里你也找不着他，对吧？也没有办法。后来等开放了之后回来的人也非常非常的少啊，那可能有一些比如说原来刚信主信仰还没有特别坚定，这些人你就再也找不回来，他们就咖啡粉一样就消失了哈。那牧师们也会抱怨说，哎呀，这个奉献进来的也太少了啊，我们教会有很多全职的同工，那我们要开工资，然后我们教会这个楼还在付贷款，钱还没还完，经济压力非常大，所以大家就哐哐一顿祷告，就说哎呀主啊，你再让这些人回来呀，哎呀主啊，你再给我们更多的金钱呀，因为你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至缺乏哈。那其实呢，产生这样的结果，我们会觉得说一点也不奇怪，对吧？如果你选择关门，那你就是跟大家就讲说，哎，就不要来嘛，因为你是主动释放出了这样一个信息，就说不要来。那你不需要教会，嗯，你在告诉别人就是，你不这些信徒们、基督徒们，你们不用来教会，你不需要教会。神说这个不可以停止聚会，对吧？没有，我们要服从在上掌权的。嗯、对，对呀。如果说你让信徒看到教会都这么软弱，他想的第一件事情就是。你不是一天到晚就不怕风浪吗？不是怎么主在我船上就不怕风浪了吗？你在怕什么？你怕的话我干嘛要信你？嗯，你叫我不要怕，为什么你在怕？所以说这是教会真的要做出正确的决定，不要害怕，不要害怕，不可停止聚会。而且我觉得你说的的确是很对，尤其是教会的领袖哈，尤其是教会的领袖一定要在这个时候活出你的信仰。就是你的信仰到底是讲给别人听的，还是你真的活出了信仰在你的身上？我觉得这个是完全不一样的。哪怕你真的活出在你的身上哈，你这个信仰，你不用跟他们讲任何，他们能看到， yeah. 而且他们知道说，哦，这是有信仰的人活出的样式啊。那当然了，像上一次这样，因为政府让关门，所以教会选择关门，这个时候其实也侧面的传达出来一个讯息，就是。政府和神之间的关系，你是无形之中让信徒误解了罗马书十三章，罗马书十三章不是那个意思啊，但是你的行为和你的行动向他们展示了扭曲之后的圣经，所以导致现在很多的信徒还是在讲着这样的话，他们还是搞不清楚说政府跟神之间的区别。那么当政府跟神冲突的时候，我们应该怎么选择？我觉得这些是需要教导的，你不能指望说这个人在信主了几个月一年他就自动的那个他就明白这些，不是的，
那大家如果要慕会的话都知道慕会很艰难的，你想建造门徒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你如果在他们刚信主都没有多久，他们的根基还不稳固的时候你就选择关门，你这个门徒没有办法建造了，他当然就会流失，这是很正常的事情。我们在教会里面看到人不追求神其实是很正常的事情，但是你要追求神，你的信仰活在你的身上，他看到你，他会被你这个追求的心给点起来，他会选择说他想要去追求神。你不能说因为你自己没有持守信仰，你说实话很多时候也是一个不冷不热的基督徒，在面对选择的时候你选择世界你不选择神，但是你还期待你能带出非常好的门徒，这是不可能的。首先要把信仰活在自己的身上。所以这一次呢，如果再来封锁，我觉得从某些方面来讲是一个好事，给我们一个认罪悔改用行动去证明的一个悔改。你在这一次可以不用再软弱，可以做出正确的选择。那当然了，不是针对只是说牧师哈，如果说上一次你的教会有开门，但是因为你害怕你说我不敢去，这次你也可以做出正确的选择。信仰还有宗教，对，特别是对神的这个服从是绝对必要的。我打个比方 ，OK， 黑死病的时候，那时候每一个国王都躲起来了，国王闭在那个城堡里面不出来，教宗每个礼拜都出来，教宗每个礼拜写信，教宗每个礼拜那个窗户都打开，站在那个地方跟所有的人演讲，然后旁边点了一堆蜡烛。每一天都在写信，然后就是要把这个东西传出来。为什么？因为当时对欧洲来讲，它的存在就是所有人民恐慌的人民的一个希望。别人觉得他们看到他是天主教哦，别人觉得他看到他的时候，他们就看到说 OK， 神有在保护他，那神也在保护我们。政府可以害怕，所有的王子全部都不能出去打猎，所有东西都每一个都叫检查又检查，然后呢国王全部关在城堡里面，没有一个人敢出来的情况下，信仰站出来，神职人员站出来，人就可以更有勇气的去来面对这样子的病毒。如果这个病毒是真的，如果真的这么可怕的话，我们更是要站出来。对，所以这样的时候也是证明了神的权柄还有神对人的心意。就是我们再次要把自己放到属天的这个位分上面，就是你是谁，你到底是谁，你代表的是什么。如果你非常明确的知道我代表神呀，我相信生命会不一样，然后在各样的选择里面我们会做出正确的选择。所以如果大家真的相信说耶和华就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如果真的相信的话不要害怕。所以我们可以在以后的人生的道路中，不管是我们经历再来一次新冠的封锁，或者等等等等未来可能有很多的选项的时候，我们都做出正确的选择，因为我们不需要软弱，软弱根本不会成为我们生命中的一个选项。好，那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你觉得这一次新冠的封锁会不会再来呢？那在这一次我们这个节目里面跟大家讨论了非常多的内容，那如果你想说哎，我要加入到当地的义工里面，你会想要做什么？你会想要怎么去找到你当地义工？你想要做哪一方面的义工？都欢迎在下面给我们留言，让我们知道。好，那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我是弗丽莎，我是伊藤，那我们就下次再见了，拜拜。